啊，师傅。哎，嗯。师傅，你帮忙看一下82年的狗。82年的狗，82年的狗，是男的女的？女的。哎呀，我看看，想看哪里呀、啊？讲吧。看他的婚姻。看看。不好啊，哎，婚姻运一直不好啊。他还能？还能游吗？啊。就是这句话，还能游吗？嗯，82年的狗还能游吗？嗯，你叫他去这个多念念这个大吉祥天女神咒啊。每天多少遍？49啊。嗯，而且要放点功德才能求得到。他现在我告诉你啊，他这个感情上受过伤啊，很重啊。我跟你讲啊，所以啊，你要叫他想开一点的、啊，否则他会得病的，脑子。现在非常痛苦，自己带着孩子，而且他。嗯，还不给他钱花，小孩都是他来自己来抚养，打两份工。就是记住一句话了，现在这个世界，你叫他想开一点，又不是他一个，这种情况，生完孩子男人跑掉了，你想想看这种事情多少啊？明白了吗？嗯。所以叫他要想开一点，然后叫他好好念经，他菩萨会救他的，叫他还要找。他还要找什么？找一个以后还是痛苦呀、啊？看看自己能不能打一份工、嗯，不要太辛苦，看看靠靠菩萨怎么救他，转变一下命运。孩子一个两个啦？两个他都带着。哎，没办法，他这个男人脾气不好啊，脾气很糟糕，我都看到了。嗯，人们也长得不是很好看的，哎，所以啊，女人不会看人呐、啊，吃苦头啊，明白了吗？嗯。但是会看人的话，好人也少啊，现在好人少啊，明白了吗？对，我知道。嗯，所以要懂啊，所以要懂，有时候找得到就找，找不到就先暂时不要找，啊。找到一个男人，你说他带两个孩子，你说这个男人会对他好不啦？我觉得师傅他不会找了。你就叫他只要能够生存，就以后快快把孩子养大，孩子以后有一个孩子对他特别孝顺。对。啊，就好了吗？以后靠孩子啊，现在吃点苦。师傅是不是很男孩？是的，对，他男孩都要去找人做他爸爸。对啦，但是不要去找人做他爸爸。你说？嗯，俺们都劝他不要做。啊，真的不要做了，没有意思的。嗯。有什么意思啦？你想想看了。对。天下男人都是一样，自私呀。啊。对。你不能满足他的时候，他就离你而去了。这是雄性动物的本事啊。这还不懂啊，你去看看好了，你要是学佛的人，他就不能作为啊一个高级动物来看了，他就是菩萨了，他就是一个高尚的人，叫圣人。如果一般的男人，他当然有利益他就图，没有利益他就跑，明白吗？嗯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你这个好男人也是很少，所以叫他呢随缘，找得到就找，找不到也不要刻意去找，因为找不到的话会给他两个孩子跟妈妈以后造成矛盾的，因为两个孩子以后在新的爹的边上呢抬不起头来，会给孩子带来很多的伤痛、嗯、对不对啊？只要活得下去、嗯、
啊，就不要来不及找，因为真的善良的男人说把他两个孩子看成像自己的孩子一样，你说可能不啦？你要不是菩萨，你会有这种想法？天天看着人家男人养的儿子啊，在你边上，你说看男人的嫉妒心没有的？你不要傻了，到最后还伤害到自己的两个孩子的心灵，你自己嘛还要痛苦，当着这个男人面嘛对两个孩子还不好，还要出出去啊，不要烦了，怎么还打孩子？你这孩子不是双重受苦啊？干什么呢？这种妈妈就是真的不是活不下去，就不要做这个事情，听得懂吗？嗯，好了。就是他现在手续还没有办理啊。没有办理不办理，我告诉你随缘，听得懂吗？一个男人如果已经下了这么大的狠心了，那你说有什么意思了？嗯嗯，我的意思说他不办理，叫他好好的尽丈夫的责任，尽爸爸的责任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他不尽，他不给钱。好了。那你说都不问，那这算丈夫不啦？啊，随缘吧，我不能讲很多，一切随缘吧，明白吗？嗯，好了。嗯，有缘分的时候叫有缘众生，无缘的时候叫无缘众生，跟他个人也是这样，他老公跟他有缘分的时候，有缘的情人，啊，离开了啊，就是无缘的丈夫。无缘。好啦，没办法。好啦。师傅，他是什么颜色的？头疼颜色。属什么的啦？八二年的狗，女孩。白狗。他的业障占多少？嗯，很厉害。他很厉害，他造口业怎么造这么厉害？他把他爸爸骂得很厉害的。嗯，哎，他骂过他爸吗？他才老实呀，八二年的狗。老实了，他意念当中，很厉害啊。哦、他好像比较孝顺他老婆婆这个，他说他是，就是他这老婆婆家的那个，孝顺他，孝顺他老婆婆。对啦。他那么说。意念当中很厉害，现在他业障是42。哦，怪不得他那么那个。怪不得他倒霉呀、啊！你要记住，这个世界上。嗯，并不是开追悼会时候讲的话都是对的，哦，只有阎王老爷看到的、菩萨看到才是真的。好了，明白了吗？好了好了，不能再。那他要放多少声？放声随缘吧。哦。放声随缘，主要是小房子化解冤结。小房子啊。嗯，好了。师傅，他自己的业只有他自己背，师傅，感恩你，师傅。